周日，西班牙东南部城市莫尔西亚的三家夜总会突然发生火灾，现场浓烟滚滚，有建筑屋顶倒塌。当局表示，造成至少13人死亡、4人受伤、16人下落不明。夜总会外，人们相拥而泣。有幸存者说，他在警报响起前不到一分钟逃出夜总会，侥幸躲过一劫。Pero tenemos a cinco, bueno, tengo a cinco familiares ahí dentro, o no sé dónde, y a dos amigos que nos dan razón. 消防部门表示，已部署40名消防员和12辆消防车灭火。随着救援工作的展开，死亡人数可能还会上升。据悉，大火先从阿塔拉亚斯夜总会燃起，然后蔓延到旁边两家夜总会。起火具体原因正在调查中。莫尔西亚市长在 X 社交平台发文，宣布全市为火灾遇难者哀悼三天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于良、池晓综合报道。